远近们，哇，吓死我了！这就是大旗山国家森林公园5A 级景点。春天啊，特别适合出门踏青，带上这个生椰拿铁，真的效率啊都会翻一倍。不管你早上起来干家务，还是出门逛街遛狗，你都可以喝上一杯。这个是纯天然的椰子粉、牛奶、阿拉比卡的冻干咖啡粉，效果啊特别好。特别适合大体重人群和宝妈，坚持喝1个月，你身边的朋友都会发现你的改变。走，我们是不是马上就要到山顶了？哎呀，卖西瓜的地方吗？一半都还没到吗？我已经开始冒汗了。啊，有种世外桃源的感觉，真的想住在这里啊！植物头啊，大王你来抓我呀！大王，我在这，赶紧啊！眼睛妹，还有一点点路，马上就到了。你看天池瀑布在上面，那边是下山的路，走吧。你这吧，赶紧啊！你这吧。我让你喝咖啡你不喝，赶紧跟我走，再走一走，加油！快，大王在前面等你呢，快！你看天池已经到了，天池。哇！大王，你等等我呀！你怎么跟打了鸡血一样呢？废话，我不就是喝了咖啡吗？真是的，赶紧，马上就到了。加油！你看这个水多清澈，我的天哪！上面就是瀑布了，赶紧走，快！哇，深山老林啊！是的，还以大姨妈为借口，都已经好了，都好了。哼，我自己走。哇，原来小瀑布在这里，不是啊，还在前面，在这里。大旗飞瀑还在上面。哎呀，不行啊，还是我猛呢！我的天哪！哇！还有这么陡的路，终于到了。都说上山容易下山难，腿都抖了。这个路，我的妈呀！是有个小技巧的，我们可以微微的整个人侧过来，横着走。这个时候膝关节的压力啊，比正着走要小很多。你看那里蹲了一个人，懦夫。远近们，哇，吓死我了！健步如飞。咱们家乡的大旗山好不好玩？对，今天的消耗非常大哈。完了之后我要去干饭去了，虽然还在自律期，我要吃沙县大酒店鸡腿饭。